兄弟们啊，最近真的很忙啊，尤其是拍摄视频这一块，因为最近很多兄弟啊把机器寄过来，都要求我拍成视频，有时候呢是被我拒绝掉了。其实呢，并不是说我不想拍啊，第一个原因呢就是确实拍摄视频的档期啊排得比较满，有些兄弟维修又比较急，又要求我在2-3天之内要弄好。如果是这样的话呢，就可能赶不上啊，这是第一个原因。第二个原因呢，就是这个机器的故障啊，之前的视频有拍过。如果说再去拍的话呢，它就重复了。像这种的话呢，我们也会拒绝掉。然后第三种情况呢，有些特殊的机型，比如说一些行业机是吧，农业机，像这种我们这边呢目前不具备测试条件，也就是说没有配件啊，说白了没有配件，这个飞机我没法检测，也没法去修。尤其是农业机，我这一块呢，因为在这个深圳的市中心，连测试的场地都没有啊，所以目前的话暂时先不考虑啊。当然呢，也不排除一些特殊情况啊，比如说有一些比较有钱的富哥说要求要我拍成视频，大家都懂的吧。进入正题啊，来看一下今天这一台机器。这一位兄弟呢，也是要求我拍成视频的。我们来看一下他的描述。你好，主播，此无人机本身是正常飞行，之前换过一个镜头芯，所以报错是10016啊，这是正常的，但是不影响飞行，没错啊。自己手残，按照网上的教程自己给板子飞线维修，结果无人机坏掉了，目前是无法对频，云台不自检，他感觉是自己把板子飞坏了，请我维修一下，出个视频啊，满足你的要求，兄弟。 If you want to buy drones, action cameras, or repair parts, you can enter the website address jangyao.com into your browser to enter the store. All kinds of parts, cameras, and drones are here. Enter the discount code JANGYAO at checkout for a hidden bonus. 为什么这一台可以拍成视频呢？因为这一台它的这个故障啊比较典型，跟之前的不一样啊，所以我才拿来拍的。通电看一下啊，我这个时候通电呢，可能就会有兄弟说了，哎呀，你不要检查一下是不是短路了吗？啊，这个问题请大家不要为我担心啊，我相信啊，在我通电之前啊，这位大兄弟已经通电过无数次了，才拿到我这边来的，所以呢，也不差我这一次。首先啊，大家听一下声音，开机之后呢，风扇是狂转的，这个就是典型核心板不工作的一个现象啊。然后云台呢也没有任何动作，开机音乐也没有，击毙灯也不亮啊，这个是典型的核心板不工作。好，现在关机，先直接拆开看一下啊，直接拆掉核心板。这个好像有内存卡，我记得对，这里有内存卡，先拔下来。哦，哎呀，我靠，内存卡直接飞出来了，爆装备了，兄弟们，待会去捡。OK， 拆出来，视觉啊跟风扇都拆掉。仔细看一下这个核心板的外观啊，它是说飞线去写过数据啊，但是没有成功啊，应该是这个意思。主要是来看一下它的飞线的区域，来看一下它飞线的点位都找对没有啊，这是最基本的啊。首先这个点啊有被焊过的痕迹，这个是 VCC 啊 ，VCC 2.8伏啊，2.8伏。然后这边应该有一个 CLK 应该是在这一块，但是这里看过去啊，很明显这里少了一个电阻啊。CLK 的这个点位下方是应该有个电阻的啊，它应该是把这个电阻拆掉了啊。反面也有几个点位啊，这一个呢也被上了焊锡啊，这个是没错的，这是 CMD， 这个呢是 D0 啊，也被上了焊锡，这一个呢是 VCCQ 啊，1.8伏啊。看来这位兄弟点位都找对了啊，他确实是做过功课的啊，但是呢，动手能力啊还需要再加强一下。焊锡焊的这一坨都是有点乱七八糟的感觉啊，这里还少了个电阻，然后这一坨锡好像又搭到了旁边的引脚去了啊。先这样子啊，我们先把它这些没处理好的地方啊，先把它全部处理好啊，掉件的地方给它补上。先给它这片区域呢，先上点焊油，好像是没上焊油。再就是它可能工具也不太行嘛，烙铁的温度没到位啊，所以焊出来就是这种效果。工欲善其事啊，必先利其器。你想去修它啊，想去飞线，你的工具必须到位。好，另外一个电容也拆下来，再上点焊油啊。然后趁热，我们拿那个烙铁啊，把这个焊盘上面多余的锡啊，先给它脱掉啊。烙铁的温度要稍微高一点点啊，你才好脱。
拖得差不多之后，再把刚刚的小元件往回装。刚开始的时候风速可以稍微小一点啊，它会有个自动归位的动作啊。刚刚仔细看了一下啊，它这个位置啊，这个位置应该是掉了一个点啊，这里应该还有一个点才对，这个点不见了。我们来先来打一下它的对地阻值看看，这边500多，另外一边的引脚已经没有阻值了，可能要飞线都不一定哦。看一下这个电容短路没有。这个电容并没有短路，我拿一块毫板来量一下啊，它的对地阻值400多，这个也是400多，并接地，哎，刚刚量到才200多，是发热的原因吗？啊，500多啊，这边接地没错。先把这个电阻补起来啊，这是一个22欧的电阻，我们随便从料板上面拆一个下来。用镊子挑一挑，看这个电阻换好没有啊？来，我们用洗板水啊清洗一下。我们再来试一下啊，能不能开机？听风扇的声音就听得出来了，不需要全部装起来啊，就接个电条吧。这个电条别的地方不接啊。你看，感觉好像还是不太对劲啊。等一下啊。难道是这个板子的温度太高了吗？还是全部接起来吧。问题依旧啊，拆掉。如果这样子的话呢，我们要考虑它那个掉点的地方啊，存在断线的情况啊，可能要飞下线。这样的话呢，我们要打开点位图看一下，看回刚刚它掉点的位置。这一个是一个22欧的电阻，电阻的这一端呢。是直接通到了 CPU 啊，直接通到了 CPU。那这个电阻的另外一端呢，通往哪里？大家看一下啊，通往了智库。也就是说，这一个电阻啊，它非常关键，它是连接 CPU 与智库中间的一个通信的一个电阻啊。它这边，它是这个地方啊，这个地方是掉点了，这一边掉点，它这一边是连接。这个空角位这里没有元件，这里过孔穿到反面的这个智库这里来的，也就是说这个地方掉点之后呢，它就与智库没有通信了，所以这个地方必须要处理一下。这个过孔啊，在这个板面上面是看不到的，看不到的话呢，我们想办法把它刮出来啊。刮的时候一定是平平轻轻的刮啊。再清洗一下。不要刮到接地了，刮到接地，待会儿直接就短路了。432，这个感觉没问题。这边是500多，这边是432，那应该是没毛病啊。这个就是通往智库的这一点，这个过孔点啊。好，再刮一下啊。OK， 大家刮的时候呢，一定要注意力度啊，刮到差不多就行了。用烙铁一坨锡啊，给它直接连过去就可以了啊。这么短的距离就不需要飞线了。但是呢，教大家一个技巧啊，像这种板子啊比较厚，你用那个头比较大的那个烙铁去烙这个地方，你根本烙不到。但如果说你用烙铁头比较尖的烙铁烙这个地方呢，又感觉温度不太够，那这个时候怎么办呢？有个很好的办法啊，将风枪温度开到300度左右，风速提高一点没关系，用风枪吹一会儿你要焊接的位置啊。先将整块底板的基础温度先提高，因为你不这样去做的话啊，待会儿你那个烙铁你焊不上去。先把整板的基础温度先提高，但是也要注意风枪温度啊，不能太高，最好不要超300度，是一个安全温度。当风枪吹到你用这个手摸这个板子的边上都有点发烫的时候啊，这个时候呢，赶紧先上点焊油啊，焊油不要上太多啊，差不多就行了。这个时候再使用这种尖头的烙铁啊。OK 啊，花了一点时间给它焊到一起去了。好，我们再来量一下对地阻值啊，对地阻值我记得应该要是400多才是对的。对，现在是400多了啊。
现在应该是没问题了。再给它装上飞机试一下。哎，这个声音就对了，兄弟们听，那 GB 灯又亮了啊。OK， 开机音乐有了，应该问题不大了啊。好，简单的搭一下，看一下能不能连遥控对屏啊。先连遥控对屏试一下。云台有动作了，大家看啊。果然就是像他说的啊，就只有一个相机的报错啊，相机未标定，甚至现在打奖应该都是没问题的。我打个奖试一下啊，那打奖都没问题。云台俯仰啊也是可以控制的啊。来个画面对焦变焦应该也没问题啊。哎，变不了吗？可能分辨率太高的原因吧。我把它的拍摄恢复一下出厂设置。OK 啊，现在再变一下，应该是没问题的。现在只有一个相机的报错，要给它这个相机，他说要消一下错啊。这个相机消错怎么消呢？其实有2种方法，一种呢直接就是把镜头芯拆下来啊，改镜头芯上面码片的数据去消错。这是最简单的办法，但是呢，它的要求就是你必须要提取坏的相机上面的数据写入进去才行。如果说自己改完之后再写进去呢，它不会显示序列号的啊。所以这个方法现在就没法用，因为它的原相机不在了，它没发过来。然后我们采取第2种办法，就是写字库数据，也就是这位兄弟他采取的办法啊。由于手工不到位啊，把核心板整到不开机了啊。我现在再给它重复一下这个动作。我们需要记录一下这个相机的序列号。那我现在开机了，直接就看它这个序列号就行了。大家记住这个序列号啊，03G5啊，这个是它现在相机的序列号，我们记住啊，待会儿需要用到。再把核心板拆下来，把这一边的屏蔽罩拆掉就可以了。首先呢，我们要进行飞线啊，我们就按照这位兄弟自己在网上查到的啊，这个飞线点位去飞啊，他查的这个飞线点位是没有错的啊，没有任何问题，只是手工不过关啊。还得多练一练，还是一样的问题啊。焊这种线的时候呢，这个焊的点位非常的小，你们就不能用这种很粗的线去焊。如果说点位很小，你还用这种很粗的线去焊，很容易轻松把焊盘拽掉啊。所以必须要用这种细线啊，这种0.2毫米的这种专门的飞线丝啊，这个在某宝上面有的卖的啊，一收大把的啊。这是第一个问题。第2个问题呢，还是我刚刚说的问题，就是说，如果说你的工具不行，你的烙铁啊不行，你必须要使这个板子的基础温度上来，然后再去焊接，才焊得上去。要不然你烙铁温度不到位，你使劲拿个烙铁往上面怼的就会掉点了，是吧？掉点这个板就坏了。先飞这个 CLK 啊，飞这个 CLK 要小心一点，因为刚刚这个地方已经补过点了啊，所以我飞的时候尽量动作快一点啊，没毛病啊。然后再飞反面一个 CLK， 一个是2.8伏的供电啊。像这种供电的线啊，点位比较大、比较粗的啊，你用大一点的，拿这个粗一点的线去飞，问题不大。OK， 再反过来再飞另外几根线，先飞这个低零的线啊。这一根是低零，飞好了啊。这位兄弟已经提前跟我上好锡了，所以我不用去上锡啊。如果说这个点没被焊过的话，你们还要提前上锡才可以啊，要不然很难焊得上去。最后一根这个现在是焊1.8伏供电。OK， 最后一根接地线，这个地方已经被作为地啊，那我就借用这个地方了。线就飞完了，飞完的时候呢，再小心一点插入我们这个编程器上面啊，将数据线插上去。好，我们提前在桌面上面呢，先新建一个文件夹啊，叫做 LRS 相机啊，提前建好文件夹，然后打开这个编程软件。
好，eMMC 现在是 ISP 飞线，我们就选 ISP 飞线，然后再点读取。好 ，OK 啊，看到没有？现在就读取成功了。然后打开分区表，重点就是这个文件啊 ，CALI 啊，这一个文件先把它读取出来啊 ，read 啊就是备份的意思。然后找到我们刚刚桌面新建的文件夹，叫做 L2S 相机啊，在这里啊，保存。稍等一下。OK， 备份好之后啊，我们把它缩小，然后找到刚刚备份的文件相机啊，找到这个，这是刚刚备份的一个文件。我们打开这个 WinHash 啊，打开 WinHash， 打开之后把这个文件拖进去。拖进去之后呢，先查看一下原相机序列号，点专业工具啊，将镜像文件转换为磁盘。然后有个 camera 啊，就是相机的意思。这个有个 CLI 好，请看这个序列号啊。我刚刚拍摄到的序列号是03G5啊，这个是00HN 啊，很明显这个就是原序列号了。我们需要把这个原序列号把它改成我们现在的这个序列号。大家给我一点时间，给我把它改好。这个画面我不拍了，这个要付费了。相机数据已经改好了啊。至于这个改的过程呢，就不方便跟大家说了，触及到很多同行的利益啊，不方便跟大家展示了。然后我们现在再把改好的数据啊写入到这个智库当中去，跟刚刚差不多的操作啊。好，选中这个 CLI， 点写入，然后选择刚刚已经改好的数据，改好的数据在这里啊，就是这个改好的，直接双击它就写入进去了。OK， 搞定啊，关掉。我们把飞的线全部都一根一根的拆掉，再给我一点时间，我全部装回去。已经没有相机的报错了啊，还是刚刚的序列号，但是已经没有报错了。03G5还是这个序列号，但是现在报错消失了。起讲，没有任何问题。兄弟们，轻松秒杀了啊！我来总结一下这台机器的问题啊。这台机器主要的问题就是这个第一啊，就是这位兄弟工具啊不太行了。他那个烙铁的温度啊达不到，所以导致他焊的时候可能比较用力，把那个点位戳没了啊。这是第一个问题。第二个呢，确实这位兄弟的手工啊多加强。视频制作不易，希望大家一键3连，感谢。